演唱会的各个细节，当天听说你是事必躬亲。 灯光啊，事必躬亲，就是表示你每个细节都要参与。没有，事必躬亲。打我是不是？对啊，就是希望亲力亲为。当然，因为不是，其实我这次当然，其实这个演唱会要特别感谢很多的团队，从幕前到幕后的，然后还有后面剪接的，我觉得都是花很多心思，然后都是希望华语舞曲可以更好。对，我觉得这是我们这一批人一起组在一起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信念。 对，所以说上面就有讲说，你不要看我的肉体，你要看我的精神。不是，是你可以打败我的肉体，但不能打败我的精神。对，这就是我们的精神。所以就是把这个信念，然后透过这个 DVD 也希望可以传播给大家。是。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, that's okay。喜欢依偎着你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起床后打个招呼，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Hey yeah， 在你的身边打呼。 起床后打个招呼 ，Hello， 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这就是人生。打个呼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起床后。